进前伫咧台北夜店台视警察的罪犯易宝宏，进前互调去外一家引起争议。交警署伫昨是决定讲取消伊伫外一家的资格，要改刷登去花莲加格。原因是易宝宏伫去年登记处理这段期间有2届重大违规。为什么这加格拖遐尼久才发现到违规的情形呢？交警署是解释讲是媒体压出来，因才知影。受刑人易宝宏犯下夜店台警察案件，入监服刑2年半，改掉外一家家刑期风波。交警署昨日证实，已经以2大理由改移回花莲加格。伫外一家家服刑1年半以来，易宝宏得到7摆等于厝探亲，并且拢有继续更新。去年8月一篇文章标记特种行业的宣传，今年11月伊佫伫外口啉酒聚会，被认定有重大的违规，决定移回一般的加格。放假在外的期间里面不会24小时都在查核他。我们是经过媒体披露以后，武林外一分监这边查处他的这个相关的事证他也坦诚他确实有发生这些行为。那外一家家的资格被取消，原本今年底易宝宏有希望解释，因为出现重大违规，即阵也可能有变数。你的老母艺人叶淑宽是感觉真唔甘。是公认，很多人公认都有改变了，只是这一次的为了这个选举的操作，我实在觉得是不应该的，就让他自己去承担。外一家家等于厝的探视办法，民众袂使跋筊啉酒，出入无正当的场所，甲素行不良的人来往。而即摆易宝宏等于厝的违规拖这1年，经过媒体报道，交警署才知影，相关监管查翕是毋是真正有落实。我们又不可能每一个派一个人跟在他后面，每一个回去都跟着他，自己要有自律的行为啦。回家40个小时他做些什么事，他不说或者是没有披露，当然也没有办法完全的了解啦。过去没出问题，是不是代表就没问题？这个当然很难说。不过我想，因为借由这样子的一个事情，可能未来在整个的监管的制度方面，可能有需要做一些加强。外一家家条例修法，伫立法院等待审议，学者认为，除了对头前就要重点来遴选，也要通盘来检讨，监管是不是出问题。记者综合报道。